定位，把它打到2度。关机。这样。把温度到250左右，250到260，温度到了以后，咱们可以焊接。放好料，首先定位板没有缝隙，现在可以运行，可以运行按钮。这是加热时间。现在是冷却时间。好，这样是焊接完成。